在内房股带动下，近两日港股气氛明显好转，再次证明港股依然有投机价值，继续认定港股只会是长期大型上落市。绝大部分成员有得炒冇得坐，今次错失了先机，最好沿用守株待兔的策略，耐心等下一次价残而又出现起色的时机，无谓再追。当然如果成手蟹货，就应该把握这次反弹去执一执组合。港股要声浪重临实在谈何容易，投资者普遍受过重伤，深深体会有食唔食罪大恶极的道理。本身也是抢鸡糊，有 5% 至 10% 利润走夹唔头，又如何有资格去怪责市场同样的行径？而且港股由政策消息主导，那种等待主子黄恩浩荡体恤民情大特赦的感觉绝对不好受。明白到无力控制，主要是碰到运气的话，即使坚持去买去持货，注码也会打个大折扣。恒指距离上次反弹顶部大约1000点，如果设定为今次目标，投机空间仍算可观。不过笔者估计第二度挑战26200点的机会甚微。市场已经是尔虞我诈，个个明知阻力位水平，多数在较低位置先沽为敬袋待平安。另外，淡友上一轮攻势采取阴干战略，赢得慢又要担惊受怕，再次大批集结积极部署的机会下降，会令到今次协淡仓的威力大减。外围方面，虽然经通胀是老生常谈，暂时美股主要是新经济股回落，市场指数跌幅只是2%以内，但美债受压，美元转强，都是需要提防的地方，不用太紧张，亦不可以太放松。合理做法是降低组合整体的风险水平，等较有信心的情况出现才算。无论港股抑或美股，短线状况同样比较尴尬，由于方向刚刚相反，假如阁下还未赶上潮流，较大比例转投外围的话，就应该有理无理积极换货开始建立一个美股组合。因为较长线而言，美股让赛一大段之后继续跑赢的机会仍然甚高，单单是那种要等胜因的感觉，已足以叫不少人却步港股，所以注定蚀张。不要天真地以为估值差距会有机会收窄。